姐姐，技术已经差到连直线都不会开了吧？你说我不行，你行你上啊！这车最近怎么老开不正呢？别急眼儿，找个维修店做一下4轮定位就好了。做过啊，前几天去补胎，修车师傅把轮胎拿到一个机器上转啊转的。大姐，你说的这是动平衡啊？4轮定位有做1个轮子的吗？平衡定位，差不多吧。动平衡是一个常规的轮胎保养项目，4轮定位听着像修轮胎，其实跟轮胎没啥关系。汽车平时停在那儿，看着挺稳当，但由于车轮结构或者制造工艺，车轮各部分的质量做不到完全平均分配。等车轮高速转起来，就没法平衡，造成车轮抖动、方向盘震动、轮胎异响等等。动平衡就是通过增加配重块，矫正车轮各部分的平衡。你记住，只要更换和维修过轮胎系统，就要做动平衡。4轮定位呢，调整的是底盘上零件之间的几何角度。一辆车的车轮、悬挂、转向机构和前后轴之间都有标准的相对位置，于是产生了这些数据。像你这种严重跑偏，很有可能是这2个角度出了问题。通过4轮定位调整底盘系统，使这些零件的角度恢复到正常范围。做动平衡比较简单，你也看见了，拿着轮胎转呀转，跟学习福斯似的。做4轮定位要动好几个部件，用的设备当然更高端，能根据车轮上的夹具和传感器检测出各种角度的数值。维修师傅再按照这个顺序进行调整，调整完成后，设备需要复查一遍，如果数据满足要求就算 OK。人家一般会给你一份检测报告，可以看到调整前后的角度对比。不用了，给我也看不懂。简单来说，动平衡动的是轮胎，4轮定位动的是底盘。动平衡是在补胎换胎之后必须做的保养项目，4轮定位属于维修，在保证动平衡的前提下，出现这些故障或者维修过悬挂、转向等系统才需要做。明白了，养个车比养男朋友都费钱。你刚才说推轮胎的薛什么斯，是哪个修车厂的？不是修车的，搬砖的，跟你同行。